好的，那今天呢，两位当事人经过自己的自愿，非常愿意来到我们的调解现场。但是于女士说她现在还不想见到自己的丈夫，所以我们今天的调解将会是一场很特别的开始。我们的另一位当事人方先生已经在我们的密室中就坐，我们现在欢迎于女士来我们的调解现场。你好，于女士，来请坐。首先要请问一下于女士，今天您来到我们的节目，您的诉求是什么？我诉求大家劝说我的老公跟我离婚。今天我把离婚协议书也带来了，字我也签了。好，我们现在要问一下在密室中就坐的方先生，请问一下方先生，您今天的诉求又是什么呢？我希望我的妻子再给我最后唯一的一次机会。于女士决心和丈夫断绝婚姻关系，并且把自己拟定的离婚协议书已经带到了现场，可以说她今天的诉求是非常强烈的。那刚才我相信你也已经听到了，今天方先生的诉求是希望你能够原谅他，你觉得你会原谅他吗？不会了，我已经原谅他很多次了，而且他在我面前也保证过，可他都没有做到。后面我不知道这一个月你怎么过的？我也知道你现在，我也知道你现在心里特别痛苦，对我特别失望。我想你再给我最后的唯一的一次机会好吗？还是想请妻子给你机会。我们其实刚才在短片当中也已经看到你非常后悔的状态，但你有没有想过，其实做这样的事情是会伤害到妻子，而且会伤害到整个家庭的呢？刚开始我一直认为我的自控能力非常的强，但是时间慢慢的长了，然后就感觉到和他可以谈心，可以说说心里话，之后产生了关系。你跟小文是从去年的正月认识的，对，一直到现在。对，那你现在跟小文是什么样的关系？不在一起了。小文现在还住在你们家吗？不在了。他也走了。他具体现在在哪里我不太清楚。你也不知道，其实妻子已经非常清楚你跟小文之间的这种关系，对吗？对。你觉得他选择离家出走是因为接受不了你跟小文在一起的这件事情吗？我觉得他好像是没把我当丈夫看。如果他确实把我当丈夫看的话，他会捍卫我们夫妻的感情和我家庭方面的一切一切的。他选择了沉默或者逃避。那恕我直言，方先生，如果我在开庭，今天是开庭的话，我就会用一个比喻说，你偷了别人的东西还怨别人家窗户没关，这个逻辑思维是错误的。方银婷从上场到现在，不但没有因为她的出轨向妻子于红梅表示足够的悔改和歉意，反而倒打一耙，怪罪说她确实把我当丈夫看的话，她会捍卫我们夫妻的感情。